大周25年，我倾尽心血辅佐五皇子，却落得个狡兔死走狗烹的下场。宁儿，你太聪明，只有死人才能保守秘密，安心上路吧。也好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。王爷，王爷，王爷，你醒了！我明明死在了五皇子府，可在睁眼。王爷，他叫我王爷。水。这不是我的手，这声音是男人的声音。曲大夫来了。王爷，可是碰到伤口了，伤口深，您忍忍。我堂堂未出阁的女子，怎能让外男宽衣解带？有女医吗？寻个女医来。有，属下这就去。对接下来的事有影响吗？若王爷不急，半月后可回京；若急，5日后便可启程。快马6日，这是边境。王爷，快到渭城了，蛮夷已被赶出关外，但放毒箭的刺客服毒自尽了，属下有罪。西北蛮夷毒箭，大周七皇子战神夜战，竟重生到了他的身体里。西北有无头蛇，毒性特殊，让曲大夫再来查，背后之人的毒箭没那么简单。前世我大胜回朝，却因这隐秘的乌头蛇毒双腿残废。二皇子的阴招，今日我便替你破了。属下立刻去办。等等，广平侯府的盛元期可娶妻了？还没。他的未婚妻翰林江府的大小姐，是不是死了？没听说江大小姐不在了呀？大周25年，我才16岁，还没嫁入侯府火坑，我没死。那现在我身体里的是夜战。让底下的人准备一下，明日回京。王爷，可是您的伤……让曲大夫把蛇毒解了就好。今日休息1日准备，明日启程回京。是。小姐，小姐，你醒醒！怎么会有女子的声音？这里绝不是西北军营。没有伤口，那破空一剑深可见骨，毒怕是解了。可这不是我的手。拿镜子来。这不是我的声音，这是女子的声音。这张脸不是我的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出事已过10日，边境传回我遇刺未死的消息。我在这里，那西北边境的我，是这江府大小姐，她露馅了吗？军营可乱套了。小姐病了这些日，罗姨娘和二小姐只来看了看，后头用药都得奴婢亲自去，管家还慢吞吞的。老爷连宁心院的门都没踏入过。那日听小侯爷处处护着二小姐，奴婢真不知小姐以后日子怎么过。你出去吧，送点吃的上来。是，奴婢这就去。若不是顾及姑娘家名声，我定叫小厮来。喂猫呢？这是？女子的胃口真就如此小。大小姐，罗姨娘说大小姐若醒了，便去一趟汉淡院。不去，不若还是奴婢扶着小姐过去看看。小姐就快要出嫁了，忍一忍便过去了。不去。江泉我都不愿见，何况个小妾？惹急了我，把整个江府关进大理寺。你关注这些西北那边的情况，有任何消息随时来报。是。
我京城的据点绝不会出卖消息，眼下只能按兵不动。早知今日，当初就该送2个蛀虫下去。姐姐大好了，那真是太好了。有事说事，别动手动脚。他居然嫌弃我，这满口仁义道德的贱人，今日怎么像换了个人？听说宁儿醒了，我心里高兴，便想着来瞧瞧，希望没有打扰到宁儿。打扰到了，以后别来。确实是有事，就是上回和你说过的，你出嫁时将薇儿一块嫁过去做平妻，你们姐妹相互扶持，日子会更好过些。平妻，对方知道吗？你们怎么不跟他去说？知道，已经说过了，小侯爷是同意的。他说宁儿你宽容大度，定然不会拒绝。哪个侯府这么不要脸，2妻同娶，还让庶女做平妻？哪个侯府？宁儿说笑了，广平侯府，宁儿哪能不记得？盛元齐，是小侯爷。盛元齐，论辈分，你得叫我一声表舅舅。几年没见，长成这副狗样子，脑袋被驴踢了，同意这种事儿？那便让盛元齐来与我说。姐姐，这确实是小侯爷的意思，我自知对不住姐姐，奈何小侯爷坚持，妹妹没有旁的心思，不过是为了进入侯府，可以帮衬姐姐一二。帮衬便做妾呀，实在觉得对不住我，还可以做通房丫鬟。做什么平妻？这不是打我的脸吗？宁儿说的是，只是小侯爷开的口，好歹是你亲妹妹，往上抬了抬，一个平妻之位，想来宁儿定然不会计较。不，我计较，我不同意。打着为他好的名义做鸡鸣狗盗的勾当，拿未来丈夫压人，听着就来气。这件事也不急于一时，宁儿再好好想想，我们就不打扰了。小姐，听他们的意思，这件事小侯爷也是同意的。若是小侯爷被他们怂恿，亲自来说，可怎么办呀？他最好快点来。江穗宁是怎么回事？几日不见，居然变得如此不可理喻，不知道是不是掉进水里磕坏了脑袋。那一日，你让云香推了他下水，是不是被他看见了？应该没有吧，云香趁他不注意推的，跑得快，流苏也没看到。哼，事情既然做了，看不看见都无所谓，没有证据我们死不承认就是。现在麻烦的是他敢拒绝。侯府那样的门楣，若没他这个嫡女顶着，你连做妾都进不去。他不仅不能死，还得好好哄着。他最听父亲的话，不若让父亲去说。你父亲最好面子，拉不下脸。眼下只能趁着小侯爷对你上心，让他直接去和江穗宁说。只要小侯爷愿意为你出头，不怕他不松口。只要顺利做了平妻，你这辈子就不愁了。没准已经有了呢。母凭子贵，江穗宁拿什么和我争？是，女儿这2日就想办法去见小侯爷。江穗宁突然变了个人，我还是得去探探底，看看是不是别的原因。小姐，3小姐来了，她是2小姐的狗腿，惯常会捧臭酒，这个时候来肯定别有用心，您当心些。这江府怎么回事？是个阿猫阿狗都能到嫡女面前随意蹦跶。夫人不在了，老爷为了避免别人说他靠魏家，也为了不让小姐恃宠而骄，对小姐一直都不亲近，甚至容忍姨娘们怠慢。恃宠而骄，蒋全这狗东西，一介白衣靠了岳家，还想通过打压女儿来挺直腰板，又当又立。爹不疼娘不在，江穗宁过得太惨了。既然我占了这身子，大不了以后把魏家调回来，实在不行，我亲自给他撑腰。
居然如此怠慢我，真以为我非娶她不可？明明看到我还视而不见，欲擒故纵的手段真是拙劣。拖出去！忘了这不是军营，女子的地方真是麻烦，不能简单粗暴。三妹妹这是怎么回事？脸怎么肿得这么高？大姐姐，我知道是我之前的话让你心中不爽快，但你别拿三妹妹出气啊！眼睛瞎了就去治，脑子坏了就多吃药。没看到原因就敢信口雌黄，你的教养被狗吃了吗？既不问为何罚，也不问为何受罚，三言两语就定性，当着我的面颠倒黑白，真是又蠢又坏。小侯爷，我没有坏心，都是为您着想。大姐姐在江府如此，若以后到了侯府，代表的可是侯府的脸面。中午那块蛋饼吃多了，看着这两人真让人反胃。江遂宁，你可知错？说来听听，我哪儿错了？江遂宁，你太嚣张了，有你这么说话的吗？这是你妹妹。那我还是姐姐呢，你怎么不说她不分尊辈？被人信口雌华冤枉，我就得默默受着，只许州官放火，不许百姓点灯，哪里来的霸道道理？有误会好好说就是。你看看你现在，哪里有一点大家闺秀的教养？我若没有她就有，你还真是蚂蚱带龙头，假装大牲口，好大的脸面。这眼神，这语气，怎么像极了我那活阎王表就近夜战？不，这是江遂宁，我不必怕。你无缘无故惩罚庶妹，可谓尖酸刻薄，见未婚夫不行礼，是不知廉耻，实在为人所不齿。骂吧，骂得越狠越好，最好让小侯爷彻底厌弃你这贱人。你这江湖蒙了心的狗东西，问都不问就说我无缘无故，你是脑子烟愤了吗？你一个外男跑进内宅，没人通传，还嫌没好脸色，你哪里来的脸说廉耻？能长这么大，脑子一点功劳都没有，全靠喂草料。草料要是知道便宜了你，都得惭愧的拔剑自刎。江遂宁，你好得很！今天的事我一定要宣扬出去，看你以后在京城怎么做人。去啊，你不去猪都看不起你。别以为我不敢，我要退婚。去啊，你不退狗都看不起你。他明明那么喜欢我，肯定是欲擒故纵，我绝不心软。这个婚我退定了。你给我等着，你一定会后悔的。怎么就要退婚了？婚若退了，我怎么进侯府？大姐姐，蓉儿知道错了，请大姐姐饶了蓉儿这一回。退下吧。小姐今日大发神威，以后这些人绝对不敢随意欺负小姐。一府嫡女就该有这派头。但是小侯爷那里，他不会真的退婚吧？若江遂宁喜欢盛元琪，那我岂不是办了坏事？我不能按自己的喜好替他做决定。我以前很喜欢盛元琪吗？是，小姐一心一意想要嫁入侯府，每次跟小侯爷见完面，心情都会好很多。天下好男儿这么多，他怎么偏看上这么个玩意儿？我军中副将哪个不比这花架子强？看来我还得想办法保住这婚事。女子的身体还真是太娇弱了些。回宁心院吧。
我为了勾搭盛元齐，已与他有了夫妻之实，没准还有了孩子。若真退了婚，我该怎么办？别哭了，这婚不是还没退吗？现在的当务之急是要让这婚退不了。哪有那么容易？今日吵得那么凶，小侯爷直接放了狠话，非退不可。今日你不是就在那里吗？都不知道拦着些，愣是让他们吵得你死我活。我若知道是这种结果，无论如何也得拦着呀。若是真的退婚，我怎么办呀？行了，好好商量怎么解决才是正经。魏家虽不在京城，但侯府若无大错退婚，是要被戳脊梁骨、背信弃义的。只要府里丫鬟不出去乱说，侯府大概率不会因此上门。这样真的可以吗？不可以也得可以。这几日你最好给我老实些，别再去小侯爷面前添油加醋。是，女儿记下了。那江遂宁那里怎么办？他这脾气，再有下次，怕又是不欢而散。那就别再让他们见面，只剩2个月，不见面也说得过去。明日孔家的赏花宴，小侯爷也会去，保不齐会碰到。他现在不听我们的，怕是拦不住。等晚些你父亲回来，我让他出面去拦，以后外客的帖子一律都拒了。希望他能听父亲的话。多谢。不知道京城怎么样了，希望等我回去，情况不会太糟糕。还有多久到京城？王爷，过了浔州，大约再有3日。太慢了，想办法再快一些。主要是要顾及着王爷的伤。毒都解了，应该没有什么大问题。总觉得有什么事要发生。走吧，让大家快一些，尽快回到京城。是。你没发现咱们主子最近怪怪的，换药都不用瞿大夫，反而用女医了。都是大夫，用谁都一样啊。女医，女的，主子想成亲了。怪不得一路上都在问多久到京城，原来是为了见心上人。小姐，前头传来的消息，说是老爷让小姐前去书房。江泉，小姐可不能直呼老爷的名讳，肯定是罗姨娘又去告状了。小姐可千万别跟老爷起冲突，在老爷面前还是要低着些。走吧。大小姐留步。今日是薇儿做的太不应该了，我没教好，还请大小姐别和她一般见识。大小姐可是真的想退婚？只要她不愿意退婚就好办。今日的事你父亲已经听说了，还特地传了我去问话。我想着你一心嫁到侯府，定然是不想退婚的，所以说话都是朝着你不想退婚的方向去的。今日是小孩玩闹，侯府不敢以此退婚的。一会儿你好好跟你父亲说，他定会帮你解决。以后这性子一定要忍耐，若不然要吃大亏的。犯了这么大的错，再想入侯府，就得乖乖同意让薇儿做平妻。由老爷开口，这事儿板上钉钉。小姐，这罗姨娘无事献殷勤，非奸即盗，今日的事儿一定有问题。这门婚事是江府高攀，罗姨娘想让江雨迷做平妻，婚事就绝不能黄。江素宁就是他们的跳板，盛元齐这么个渣渣，若我是女子，白给我都不要。罢了，既然罗姨娘铺了路，我便借坡下驴，保住婚事。边境的人已经在路上，我一定会以最快速度来见我。
神魔狗样，难怪当初魏家嫡女心甘情愿嫁他。来了。正事要紧，先不计较这些规矩。听闻今日小侯爷来了，你们吵起来了？胡闹！你一个女子和男子大吵一架，不成体统。这件事为父会替你跑一趟侯府周旋。最近别和小侯爷见面，明日的赏花宴也不要去，在家好好反省。有他出头保婚事，正好不用我去和盛元清打交道，再好不过。今日是你不对，为父替你周旋。但是，你妹妹随你嫁去侯府做平妻的事，你也别从中作梗。这是好事，你们姐妹同时嫁入侯府，也能互相帮衬，不至于便宜了别人。盛元琪喜欢江雨薇，我投其所好，2个女儿入侯府，我便和侯府彻底绑定，仕途永难再进一步的困局便破了。我不同意。那这件事我不管了，你自己去解决。这种耍赖的威胁对我没用，但若江遂宁听到父亲这般说，定会伤心吧。不管了就不管了，侯府如何便如何。你疯了！若是被侯府退婚，你能嫁给谁？无所谓，反正我是不会去。既然你也不想去，那就算了。不行，这门婚事不能退。你以为薇儿不进府，侯府就没有别的妾室？若有别人，以后的事以后再说。但想让我点头让江雨薇做平妻，我不同意。婚姻之事，父母之命，你只有听话的份儿。既然我只有听话的份儿，那来问我做什么？是不是平妻之事侯府根本不乐意，才要我这个准未婚妻去求？胡说，这是小侯爷都同意的。什么小侯爷同意？不就是罗姨娘说的？她不说，你会来当说客，真是愚蠢至极，被人利用而不自知。逆女，你居然还敢躲！5年前，你利用职务之便，在档案店替人拿资料，得了5000两。之后，龙御史一家被血洗满门。大皇子若知道，你觉得侯府能保住你？你胡说！既然是胡说，那咱们去京兆尹府衙说道说道。正好，给贤妃娘娘的药方被人改过。别说了，若我有事，你也脱离不了干系。大不了就是一死。我用的都是我母亲的嫁妆，而你的钱可是都给了城西的婷娘子呢。你怎么会知道？我知道的还有许多，比如你捡我母亲的帕子其实是偷的，比如你投奔二皇子却不被待见，迫切需要攀上侯府自保。别想着对付我，若我有事，我保证你也即将尸骨无存。怎么会？我们现在在一条船上，你不找死，我也想好好活着。这平妻之事还谈吗？不谈了。薇儿不会做平妻，婚事我会去说，一定能保住。行，明日的赏花宴，我不会去。婚事继续，江雨薇做不成平妻，江泉也不敢再让人欺负嫡女。这个结果，希望江遂宁能满意。姨娘，你说事情真的能成吗？自然，你父亲那个性子我摸得透透的，若不然怎能把这管家权给了我？姨娘怎么说的？想必姨娘很快便能成为这江府的女主人了。五品官员正室夫人的位置，我眼热得很。等薇儿入了侯府做平妻，江夫人的位置便唾手可得。这人啊，有所求时，一定要对对方有利，共赢才是成事路上最大的秘密。听姨娘的意思，这事儿板上钉钉了。那接下来是不是就要计划着侯府那边如何瞒过去？侯府那边瞒是瞒不过去的，只能走明路，靠小侯爷。姨娘可有什么好法子？在侯府那边只说是陪嫁，再由小侯爷暗箱操作，让你和江遂宁一起拜堂。若有人质疑，只说姐妹情深，之后再让小侯爷把你的名字上族谱，明面拜堂，暗上族谱，你就是板上钉钉的平妻。若能生下嫡子，便再无后顾之忧。那这件事我得和小侯爷好好说。幸好我早和盛元启有了夫妻之实，只要能做平妻，使何种手段又有什么关系？下次见他，我定要好好表现。姨娘、二小姐、三小姐被老爷狠打了一顿，关进祠堂。刘姨娘哭着去求，也被狠打了一顿，关在柴房了。
怎么回事？父亲好端端的怎么打了江蓉？柳姨娘向来讨喜，突然被打，绝对不简单。老爷刚刚只见了江穗宁，江蓉今日又被江穗宁罚了，难道……快说，罚江蓉时，父亲可说了什么原因？老爷说三小姐没有规矩，对大小姐不敬，不知嫡庶有别，要让她长长记性。父亲从来不护着江穗宁的，一定是他说了什么。老爷有吩咐，让罗姨娘把中废之权交出来，送去宁心院交给大小姐。罗姨娘身为姨娘，管理中废到底于理不合。我好不容易拿到的管家权，一句话就要交出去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是不是江穗宁买通了你？我本想提醒两句，你竟如此不知好歹，这是老爷的决定，奴才不知具体。若有疑惑，请自行去问老爷，不要让奴才难做。不公平！我姨娘殚精竭虑，怎么说拿走就拿走？这事儿太突然，天色也晚了，要不明日我亲手送去宁心院。老爷说了，就今日，有什么先送什么，剩下的明日让大小姐的丫鬟陪着去。难道我做假账被发现了？不对，若真发现假账，绝不会把中尉给江穗宁，一定和他有关。你也太不近人情了！亏姨娘平时对你这么好，江穗宁懂什么中尉？二小姐若有怨气，尽管去问老爷。奴才就是奴才，我倒要看看父亲是怎么被蛊惑的。我倒要看看江穗宁究竟说了什么，还有平妻之事，我也要知道结果。老爷刚刚那态度，惧怕又讨好，江府怕是要变天了。你们自己往枪口上撞，我倒要看看下场。大小姐，东西都在这儿了。自从夫人离开，头一回见管家如此恭敬。什么？罗姨娘和二小姐都被打了？本来罗姨娘和二小姐要各打20大板，不过罗姨娘心疼二小姐，一人承受了40大板。想笑就笑，不必拘束。那些东西交给你了，以后由你打理。是，奴婢一定帮小姐打好下手，做好跑腿的事。跑腿的事让底下人去做，你硬安排好就是。小姐，奴婢不会。不会，我找人教你就是。小小的江府，我不屑自己上手。若不是为了江穗宁，这点心我也不愿操。钟会随手交给丫鬟，大小姐的志向根本不在这小小江府。江府的天彻底变了，我绝不能认错主子。奴才以前多有怠慢，求大小姐恕罪。除了碧血书籍，这些兴趣杂书竟与我的一模一样，好神奇！我们的兴趣居然差不多。小姐，打听清楚了，老爷把二小姐、三小姐、罗姨娘都罚了。老爷终于想起夫人的好，想要补偿小姐了。江泉哪里是知道卫士的好，不过是被我抓住把柄，不得不缩着脖子表态稳住我罢了。一个小小的江泉，我随意拿捏。眼下我领情，不过是为了给江穗宁铺路。老爷还说了，平妻之事以后不可再提，若有人再提，家法伺候。婚事2个月后如期举行。罗姨娘那40大板，怕是1个月都下不了床。小姐，府外有人求见。小姐猜是谁？是小侯爷送来的衣裳，为明日赏花宴准备的。小侯爷还传话说今日是他不对，想明日当面赔罪。这种酸溜溜的话，见着都反胃。盛元期绝不会有这觉悟，又是送衣服又是道歉，事出反常必有妖。小姐快看，这嫩粉色裙摆做工精致，小侯爷真正用了心。不去。小姐，小侯爷今日是不对，但他总归是未婚夫，以后不只要见面的。今日这一出能解开疙瘩最好。小侯爷已把小姐明日要去的消息宣扬出去了，若小姐不去，就是得理不饶人，对名声有碍，以后也不会得侯府喜欢。女子的名声总是顶顶重要的。行吧，那就去吧。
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。若盛元气真赔罪，我替江遂宁走一趟，说他整摸蛾子，我也不能任由别人欺负他。这女子的事，竟比上战场打仗还麻烦。小姐为何不穿小侯爷送的衣裳？很好看呢。我不相信他。人非圣贤，孰能无过？只要以后能改过自新，对小姐好，那就很好了。小姐学富五车，通情达理，又良善温柔，一定会有良人珍惜的。这丫鬟能说出这些话，江苏宁也太单纯了些，怕是不懂人善被人欺的道理。一个闺阁小姐，谁会告诉她人心险恶？她能不能应付边境那些事？今日府上就我去吗？三小姐还在祠堂跪着，只二小姐和小姐一块儿去。左老爷发大火，二小姐哪敢不跪？罗姨娘替她受了20大板，就是为了让她今日能去赏花宴。薇儿见过大姐姐，走吧。姐姐，昨夜小侯爷给我送信，说今日想当面向姐姐赔罪。昨儿是他不对，还希望姐姐给他这个机会。盛元启铁了心要退婚，今日定要让这婚退得名正言顺。我已经半截身体掉进污泥，凭什么你还高高在上？我定要配合他，让你被踩到泥底下去。盛元启和他传信我信，但说的话我半个字都不信。看着他这般姿态，我7分确定盛元启别有用心，今日得万分警惕着才是。雨薇，你那个姐姐高高在上的，摆什么架子？五品小官的女儿，还当将军府还在呢。我这大姐姐平日清冷倒也没什么，不过今日来赴宴，我却觉得她有些心事重重。怪不得我刚才看她一直往南滨那边瞧，明明有婚约了，还这般关注外男，真是坏了风气。其实我觉得于姐姐的身份最合适，小侯爷说过好几次于姐姐，可见心里是有于姐姐的。真的吗？你在哪里见到的小侯爷？是我大姐姐送信让小侯爷来府中喝茶，我便见过几回。反正江遂宁不知道，泼脏水给他正好。我倒要看看他名声坏了还怎么高高在上。好好的大小姐学会勾搭小侯爷，实在没教育。说不得暗中使了什么狐妹子手段，让小侯爷不得不娶她。二小姐指不定又在说小姐坏话，她难道不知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？仿佛贬低小姐就能抬高她自己。江大小姐，小王爷有请，说有些话想亲自跟您说。小姐，小侯爷有请。你是谁？在谁跟前伺候的？奴婢是孔府的丫鬟，是打洒的粗使丫鬟。随意使个打洒丫鬟来，这是看不起我江府。不去。大小姐，既然小侯爷低头了，您便给他个台阶下，说不然大家面上都不好看。我有没有告诉过你，防人之心不可无？这种打洒丫鬟，万一出事找谁说理去？退一万步说，随意找个丫鬟传信就是敷衍。既然赔罪，就该摆出态度。这般虚情假意，要来无用。小姐说的对，奴婢听小姐的，小姐不去，奴婢就死死守着小姐。给脸不要脸！本侯爷亲自派人去请，居然还说心意不够，难道要8抬大轿去抬吗？既然想他来，便找个有头有脸的丫鬟去就是。不行，还给他脸了，真娶回家不得当菩萨奉承。找不打眼的丫鬟，就是怕事后查到真相。江遂宁哪里来的底气？他就是在欲擒故纵。这江大小姐不去，后面的事儿怎么办？不然找个靠谱下人，到时候咬死不知道就是。别，就让江雨薇去，让他无论如何把江遂宁带过来。如此一来，目标会不会太大了？难道让你的人去？反正江雨梅也是江府的人，他们俩说不清楚才最好。牺牲一个江雨瑶算什么？只要今日能让江遂宁出事，我
就可以光明正大退婚。姐姐，小侯爷请你过去一趟，昨儿的事他想亲自赔罪，毕竟是男子要面子，还请姐姐一步相防。走吧。今日就是龙潭虎穴，我都得走一趟。雨薇，你去哪儿？我大姐姐前些日子大病一场，刚刚说有些乏了，我带她去客房休息一会儿，等后面事情发生，大家前后联想，这就是间接指证。妹妹错了，明明是妹妹说身体不适想要歇息，孔府你不熟，想让我陪着一起，怎么到妹妹口中就变成我想要歇息了？实话实说也没什么要紧。是，瞧我头一晕便说错了话。刚刚她在跟你们说什么呢？看你们聊得开怀，我也很想加入。听说江大小姐时常送信给小侯爷私会，这样到底不好，我们是不屑干这种事儿的。听说？听谁说的？这是谣传，不知是谁说的，请叫过来对质。我从来没有给小侯爷送过信，这件事江雨薇最清楚。毕竟送信给小侯爷的是他，为了商讨他随我一起嫁入侯府为平妻之事，常常约小侯爷来府里详谈。不是江大小姐送的信？不是，我从来没有给小侯爷送过信。那平妻之位又是怎么回事？其实我也不太明白，是前几日江雨瑶来跟我说，她跟小侯爷情投意合，希望我成全，让他跟着我一起入府为平妻。如果江穗宁同意，那这件事是不是有转机？但是刚刚江二小姐说的，可从来没有这平妻之事。大约是因为这件事我没有同意，她不好说出来吧。感情江雨薇是把我们当猴耍，拿我当枪使。江二小姐倒是说说，究竟是谁给小侯爷送的信？昨日江穗宁把盛元琪骂得狗血淋头的场景历历在目，我哪里敢当着他的面诬陷他？说啊！你今天必须给我说清楚，若不说清楚，咱们没完！于小姐，对不起，是我跟大姐姐有了矛盾，才在背后编排，还请于姐姐别跟我一般计较。哼，声音太小，听不见。于小姐，对不起，是我猪油蒙了心，以后别让我见着你，晦气。大姐姐，这件事是我不对，回去再向大姐姐赔罪，别让小侯爷久等了。我们先走吧。看他以后还敢不敢再随意编排。自家小姐今日实在是太勇了，狠狠出了一口恶气。听见了吗？江家树小姐居然要嫁入侯府做平妻，野心真不小。常常写信让小侯爷去江府，谁知道私下用了什么狐妹子手段，居然还倒打一耙，睁眼说瞎话。江大小姐怕是被压榨得很了，今日才会说出来。听闻江家是个姨娘做主呢，太没规矩了。就算是原配不在，也不能让姨娘骑到嫡女头上。怪不得江二小姐敢起这心思。她怎么敢大庭广众说出这些话？就不怕名声受损吗？就是为了落我的脸。你刚才说那些话究竟是什么意思？怎么，你做的我却说不得，这是哪里来的道理？你跟大家说这些，不怕自己名声有损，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。原来你还懂这道理。刚才你跟那些小姐说的时候，怎么就不懂了？把自私自利说得这么清新脱度，你能要点脸吗？我那是几个好姐妹私下聊天，随口说说而已。那我也是随口说说而已。我说的还是实话，只许你编派诋毁，不许我实话实说。你胡说！争不过就认输，别做出这副样子给我看。我又不是盛元琪，心疼不了你这张脸。你刚刚说的同意平妻之事，可是真的？我随口说说而已，你不会当真吧？我什么我？我想同意就同意，不想同意就不同意。你有意见，憋着。这里太偏僻了，看起来就很危险，我不去。这哪里偏僻了？这就是孔府安排休息的厢房，
还有几步路就到了。你若不去，一会儿小侯爷还得来请。要走就快点。就是这里了，你先进去，我有几句话嘱咐流苏，顺便整理一下衣裳发髻。还说无心小侯爷，这回要见面了，知道整理仪容。骗谁呢？我先进去也无妨，等小侯爷来了我再离开。小姐，二小姐她门被从里面砰的关上了，里面肯定有人。她没喊叫，怕是被挟持了。自作孽不可活，不必心疼她。若不是我刚刚那番话，现在在里面的就是我们。待在这里别动。若真是出了这种事，这婚事怕是就做不得数了。前脚江雨薇叫走江穗宁，后脚小侯爷就来抓奸，这绝对是陷害。我们被迫来凑热闹，真是倒霉。管他是不是被陷害，只要江信宁私会外男的事板上钉钉，婚事一黄，我侯府少夫人的梦就能成真。小姐千万别跟他们撞上。小侯爷，就是这里了。刚刚我的丫鬟看得真切。事情成了，江穗宁，真的是你！没想到你居然利用孔家宴会私会外男，我实在看错你了。既然你心有所属，你我婚事就此作罢，信物我会尽快送到江府。今日的事，大家就当没看到，给江大小姐留些颜面。是，我们绝对不会乱传。这叫什么事？莫名其妙被拉来做见证，像咽了苍蝇一样难受。今日的事到此结束，大家各自回去，还请不要到处乱说。这是怎么回事？远远的我就听见你说要跟江府退婚。江穗宁怎么会在外面？那屋子里的人是谁？不管了，今天这婚必须退。对，我就是要退婚。你私会外男，我只退婚已是仁至义尽，你别给脸不要脸。郑小侯爷好大本事，空口白牙诬赖人，连证据都不讲。你要什么证据？孔府丫鬟亲眼见你跟外男拉拉扯扯进了厢房，谁知道你们做了什么见不得人的事？没有证据就是赤裸裸的诬陷。哪个丫鬟叫出来对质？若说不出个所以然，今儿谁也别想走。这母夜叉，跟他成婚，我怕是要短命。怎么，恼羞成怒了？你以为不承认就没事了吗？你要耍赖是不是？既然如此，我也不藏着掖着。今日请各位做个见证，我刚刚看到盛家小侯爷不知和什么人密谋，合理怀疑他广平侯府想造反。造反？这疯女人，若传出去，侯府不死也得脱层皮。你胡说，根本没有的事，你这是诬陷。是不是诬陷？去圣上面前断一断就好。你还没完没了了是不是？是，就没完没了了。你诬赖我私会外男，却不敢让丫鬟对质。盛元熙，你真是狗到没边了。刚刚里面就是你，谁知道是不是你从窗户溜出来，再从前面过来？你爹娘给你长个脑子，真的就是为了凑高高吗？既然你瞎了眼，里面的人你不揪，我来。江二小姐，怎么是你？你怎么在这里？是不是你发现了你姐姐的丑事，被她威胁在这里代替她的？我若说是，江穗宁就会把窗外被打晕的男子抖出来。我衣衫不整，盛元琪绝不会再看我一眼。我只能保江穗宁。不是这样的，是我有些乏了，让姐姐陪我过来休息。我在屋中换衣裳梳发，姐姐替我去传丫鬟送水。刚刚那丫鬟或许是看错了，把我跟姐姐看成了姐姐和外男。姐姐清清白白，绝对没有私会外男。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
我劝你想清楚了再说。我不能说，说了我所有的退路都没了，打死都不能说。回小侯爷，确实是我进来休息换衣服，姐姐什么都没做。江雨薇今日说了我坏话，被拆穿，怕是良心发现，没脸陷害我。盛小侯爷似乎对这结果很不满意。明明就是你私会外男，你说是不是你威胁他了？我算是看出来了，你处心积虑安排这场戏，就是为了退婚。你侯府看不上，正大光明退婚就是。但你们怕被人说忘恩负义，进了青楼又想立贞节牌坊，想退婚又不想付出代价，你们侯府还要脸吗？事已至此，既然你想退，这婚退了也罢，强扭的瓜不甜。但广平侯府想退婚可以，这般诬赖我可不让，该给的补偿1毫不能少。我就在江府等着你侯府的人上门。这婚事没法继续了，干脆退了。只是这是江素年喜欢的人，等他回来我该怎么解释？罢了，若他生气打我一顿好了，以后我定替他觅得如意郎君。这个结果你满意了？为什么不指控他？你居然临阵倒戈，真是好样的！小侯爷，我是被威胁的。他一进来发现不对，直接把人打晕丢出窗外，还弄乱我的衣裳。我若说出来，大家只会以为是我私会外男，我就只有进猪笼一条路了。怎么就让他跑了呢？小侯爷不知道，他直接一凳子把那人砸晕丢出去。我从没见过这么凶悍的女子。算了，别哭了，下回机灵这些。今日只差一招，真是可恶。那现在怎么办？难不成真要退婚？若是退婚，就是侯府有错在先。不一定，今日的事儿还没完。你去，让府里下人都去传，就说江家大小姐私会外男。刚刚的事大家都看到了，怕不是不是有什么关系？先把谣言散出去，只要他名声臭了，我去退婚就是名正言顺。刚刚那么多人看到，会不会替他澄清？他们不敢。若谁想表态，就要有付出代价的觉悟。若是问到你头上，你也一口咬死，亲眼看到他见了外男。窗外的人我会处理，你没有后顾之忧。是。小姐，刚刚发生了什么？江雨薇着了道，我把那外男打晕丢出去了。二小姐是疯了吗？若小姐真被爆出不好的名声，江府小姐都得受牵连。这女子的世界真是细思极恐。我处理那外男，一是跟江雨薇一条绳上蚂蚱，二是希望她看清盛元期真面目，别牵连我。我只能确保江素明最大程度的安全。小姐，你也太厉害了，你是怎么把人弄走的？想弄走总有办法，你以后一定要警惕，谁都不要相信。是，奴婢一定时时警佐着。那小姐这婚真的就退了吗？退自然要退，要是不退，你家小姐怕是迟早没命。只是今日闹这一出，这婚一退，以后小姐的婚事怕就难了。以后的事以后再说吧，没准以后能遇到更好的。无论如何，是我把她的婚事整没了。若她生气打我一顿好了，以后我一定替她好好相看，觅得如意郎君。江大小姐请留步。江大小姐请留步。有事？府中四处都在传江大小姐私会外男，此事闹得沸沸扬扬，还请江大小姐说明一二，还孔府一个清净。这位嬷嬷说的什么话？刚刚事情发生，我们小姐已经澄清了，就算有风言风语，孔家也该制止下人传播，截住我家小姐是什么道义？刚刚发生了什么？我家夫人半点都不知道，其他小姐公子说什么都没看到，自然做不得数。还请江大小姐前往花园前厅解释一二，并非老婆子拦住不放，而是此事因江大小姐而起，需要一个解释。走吧，带路。孔府主家来人，说明这事没完。我若这个时候走了，客人们还真以为我心虚逃了，以后更说不清。
看来是被敲打过不许作证了。圣元期果然不罢休，人都欺负到门上来了，躲没有用。我倒是不怕，就是江遂宁这身份让我有些投鼠忌器。无论如何，这场硬仗我得迎面而上。这位就是江大小姐，是，看长相倒是跟她母亲有几分相似。不错，江夫人经才艳艳，这女儿却是没学到半分德行。恶人就该恶人磨，我看你以后还敢不敢理直气壮。这位夫人，东西可以乱吃，话可不能乱说。你是从哪里看出来我失了德行？若评判德行只靠2片嘴皮子一碰，那你这般爱嚼舌根的长舌妇行径，我实在不敢苟同。不知贵府小姐有没有习得你1、2真传？这搬弄是非的长舌妇，会让家宅不宁。你说谁长舌妇？谁不分青红皂白只指别人，谁就是。如此牙尖嘴灵，还说什么德行？若被冤枉侮辱不敢解释，那是懦弱。我不是大善人，若有人欺到门上，我绝不退缩。这不仅是保护我，更是保护我背后的家族。哪怕从此2家交恶，2府为敌，我也在所不惜。人争一口气，佛争一炷香。我不会在有人诽谤冤枉时沉默不语。我母亲不在了，没人替我出头，我只能自己硬着头皮上。孔夫人叫我来，不就是想让我解释吗？那不知孔夫人是想让我开口，还是想让我默认呢？自然是应该说的。江大小姐别急，主要是府中发生这样的事，为了给大家一个交代，才想让你说清楚。既然为小姐们名声着想，就不该这般兴师动众。孔夫人这一出，只能让人怀疑是打着名义，其实别有用心。今日这流言影响太大，根本瞒不住，所以才要江大小姐解释1、2。但看江大小姐这咄咄逼人的样子，倒是有些心虚的意味。这么说你不承认了？你去厢房见外男拉拉扯扯，许多人都看到了。刚刚在厢房发生的事和我一点关系都没有，在场许多小姐公子都可以见证。可有人作证？凡事都要讲证据，而不是像夫人这般空口白牙的污蔑。把人带上来。奴婢看见江大小姐和外男在厢房处拉拉扯扯，对，他们还拉着手一起进了屋。行了，够了，听了没得污了大家的耳朵。他们是你孔府的丫鬟，凭几个人胡言乱语就定我的罪，是不是太草率了？既然孔府的人不能尽信，那他呢？江二小姐，你看到什么尽管说，若你看到什么不说，就是包庇罪。姐姐对不起，你就承认吧，你跟外男私会我也看到了，还请姐姐一人做事一人当，别连累了江府。亏得小姐为了江府名声帮他竟转头就咬小姐一口，太可恨了。江雨薇，如果我的名声臭了，对你有什么好处？姐姐，错就是错，做错了事就要承认。侯爷夫人好手段，居然策反了江家2小姐，想必是答应了她可以入府为平妻吧？笑话！江大小姐以为侯府是什么地方？别说庶女，就是品级低的嫡女都不配。不过，若江2小姐和琪儿看对眼了，入我侯府为妾也是一桩美事。江大小姐还不认吗？最好敢做敢当，和侯府把婚退了，大家好聚好散。我没有做的事，无论如何不会认。我知道你想干什么。我江府五品小官入不了你盛家的眼，侯府想退婚，又怕背负忘恩负义的骂名，所以处心积虑破坏我的名声。今日我把话放在这里，婚可以退，但莫须有的骂名，我绝对不认。原来这就是真相，侯府还真是吃人不吐骨头。胡说！明明是你不知廉耻，私会外男，还倒打一耙。你若有喜欢的人，直接说，何必成就怨偶？今日这婚事无论如何都要退了。至于你的私德，我们便好好掰扯掰扯。侯爷夫人胡说，我家小姐根本没有如此。我从来不知道，原来有人为达目的，能如此颠倒黑白。所以，侯爷夫人是认定了我做了那样的事，对吗？
不是我认定，是证据告诉我你做了。证据确凿，你不得不认。后宅之事我来就行，你一开口，倒令人说我们一家子妻子他一个。你今日做了错事，婚事非退不可。请在场各位做个见证，免得说我侯府退得名不正言不正。孔夫人，今日这件事，你看要如何解决？江大小姐破坏宴会，以后孔府不欢迎，今日便送江大小姐回府，以警示众人。被主家送回去了，以后江大小姐也不易做人了。小姐，不如让奴婢承认吧，奴婢来担。他们就是冲着我来的，你出去，反而坐实了我的罪名。你们私自定罪，我不服，我要求京兆镇来查，若不行，便上报大理寺，再不行，我便闯宫门。我就不信大周朗朗乾坤不能还我清白。闯宫门，大理寺，今儿这事儿怕是后患无穷。孔氏真不中用，若他真闹到皇上面前，我们都吃不了兜着走，必须速战速决。好狂妄的口气！来人，请江大小姐回府。我看谁敢！这是要无所不用其极的给我泼脏水了？你道德败坏，口出狂言，只让侍卫送你回去是太便宜你了。动手！一旁去，站好。七皇子驾到！七皇子驾到！七皇子怎么来了？这是刚从边境回京吧？七皇子从不参加聚会，他是为了广平侯府来，盛小侯爷得叫他一声表舅舅。若真是如此，江大小姐今日怕是在劫难逃，真是倒霉又可怜。侯府和七皇子府有多疏远，我最清楚，根本不走动，怎么莫名生出一股不好的预感？七皇子就是来给我撑腰的，我看你这回怎么狡辩。今日不扒你一层皮，算我输。小姐，要不咱们服个软吧？好汉不吃眼前亏。围着我的这些侍卫，对比门口那些杀过人、见过血的兵卫，简直像软脚虾。见过七皇子殿下。猜测有了答案，回来就好，见面就好，别怕。起来吧。八姐，那位江府大小姐刚刚没有跪，或许是被主子的气势镇住了。以前还有小姐见着主子流口水呢，正常现象。不一样，你看到主子看他的目光了吗？我赌2个大肉包子，他俩绝对有事儿。主子还给他打暗语了。这是主子和江大小姐头一回见面，你肯定看错了。主子最怕麻烦，喜欢谁直接请赐婚，绝不迂回。哎呀，你这榆木脑子！让你少看小画片，眼睛坏了吧？回头让瞿大夫给你配几副药。见过小舅舅。本王刚从边境回来，听闻孔府办宴会，侄儿也在，便想着过来讨些点心吃。是，厨房备了许多吃食，臣妇这就让人送来。孔府的红烧狮子头可谓一绝，七皇子肯定喜欢。这是怎么了？本王似乎来得不巧。不是什么大事，正好解决完了，臣妇这就让人退下。七皇子救命！我家小姐是被冤枉的。
你去厢房见外男拉拉扯扯，许多人都看到了。既然人证物证俱在，那没什么好说的。听闻这种行为是要沉堂的。是，不过念在江大小姐母亲跟我是手帕交，我也不愿做绝，只让人送她回去知道教训就好。这婚事肯定是继续不下去了，我们侯府把婚退了，这件事也就过去了。夫人宅心仁厚，江大小姐应该感恩戴德。大家都是有孩子的人，有错就要罚才是对的。说得不错，侯爷夫人如此仁心，当为京城贵妇之表率。这小舅舅真不错，江遂宁肯定被吓到了，连话都不敢说。七皇子，不是这样的，他们胡说，是侯府看不上江府，想退婚又不想付出代价，所以往我家小姐身上泼脏水。奴婢恳请殿下替我们小姐做主。你这样让本王很难办，本王就是来吃个饭，没想到居然摊上这事。各说各有理，看起来像是另有隐情。回七皇子，没有隐情，贼哪里会承认自己是贼呢？这种小事我们来解决。是。来人，把人带下去。那不行，若本王没看到便罢了，看到了就不能坐视不理。这小丫鬟头都磕出血了，若真有冤屈，岂不是本王的过错？殿下可是要亲自审？本王会审什么案子？直接让京兆尹的大人来吧，细查之下就知道谁说的是真。这种小事找京兆尹怕是不太好吧？传出去，姑娘家的名声就都没有了。名声不名声的本王管不着，但他们要一个真相，本王可以做到。去把京兆尹王大人请来，顺道把大理寺的高大人也请过来。事关我侄儿，绝对不能马虎。大理寺高大人铁面无私，若他来查，今日的事不敢想想会变成什么样。七皇子认我这个侄儿，似乎不是什么好事。孔夫人这是要做什么？今日客人众多，出了这种事，臣妇需要去安抚一二。不必去了，他们有怨言直接来找本王。眼下正是查案的时候，讲究公平，人江大小姐好好的站着，其他人自然也是好好的待着。是，七皇子说的是。回禀七皇子，一切已经查明了，江大小姐是被冤枉的。胆子也太大了，这般明目张胆的陷害，原来是为了退婚，真是不敢想象。若今日七皇子不来，江大小姐怕是就毁了。真是吃人不吐骨头，亏我还信了他们，觉得江大小姐不守妇道，谁能想到？说起来，这江大小姐从头到尾都有理有据。要我说，是广平侯府配不上江大小姐。江大小姐确实可怜，今日太险了。回禀七皇子，那些所谓的人证都是受了指使，下官一问外男衣裳颜色，每个人说的都不同。大理寺重新审过，这些人全部招得干干净净。高大人铁面无私，所有的侥幸荡然无存，我该如何脱身？殿下，此事下官也是才知道，必定给殿下一个交代。大难临头，死道友不死贫道，先保住自己再说。殿下息怒，臣妇不知缘由，是盛夫人说有事要问丫鬟，臣妇没想太多，直接给了。万万没想到他们受人蛊惑，说了假话，臣妇一概不知。但有管下不言之责，臣妇认罚。平时姐姐长姐姐短，一到世上立马把我卖了，我好恨。但现在必须把损失降到最低。
有错，只是臣妇听江家二小姐来报，说江大小姐私会外男，她是妹妹，臣妇自然信了，一时气昏了头才做错事。臣妇万万没想到江二小姐居然如此恶毒，空口白牙诬赖亲姐姐，定是她嫉妒姐姐才出此下作。臣妇被蒙蔽，实在对不住江大小姐，臣妇有罪，任凭殿下责罚。外人陷害也就罢了，亲人在背后捅娄子，最为人所不齿。明明一切都是盛元清的手笔，凭什么要我承担后果？我能说什么？我刚刚言之凿凿，说是亲眼看到，我百口莫辩。江遂宁真该死！徐大夫给这位江二小姐瞧瞧，务必让她好好的，若不然外人会说本王欺负弱女子，本王可不背着骂名。依我看，可不是身子弱，大概是做了见不得人的事，无法面对，装晕逃避呢。如此陷害姐姐，把姐姐名声搞坏了，她能好到哪儿去？我糗得恨不能挖个地洞钻进去，好想哭却不敢，只能呆坐着祈祷有人把我带走。禀报殿下，江二小姐没有大碍，不过是一时受不住，胎儿也一切安好。什么胎儿？江二小姐有身子了，她连说亲都不曾啊！怎么会有了？这孩子来了太不是时候，在这种场合被发现，我连做姑子的资格都没了，只有死路一条。不行，我不能死！小侯爷，你听到了吗？这是我们的孩子，你说过有了孩子要教他识字打拳，你可高兴？高兴个屁！若不是七皇子在场，我早摔东西走人了，恨不能用破布堵住他的嘴。小侯爷可还记得这定情信物？你说一定会引我入府，我信了，才嫉妒姐姐想要代替他，孩子无辜啊！很好，每一句都在逼盛元期承认。有了今日这一出，盛元期在京城的名声彻底臭了。这孩子可是你的？是，这是我的孩子。只要他承认，侯府就不得不迫于舆论将我抬入府，哪怕做妾我也能活命。今日广平侯府彻底沦为笑柄，这个害人的扫把星，我必定要他付出代价。今日若不是七皇子，我们还不知是什么下场。洗刷了冤屈，还让恶人遭报应，实在太快活了。怪不得江二小姐想做平妻，原来是仗着肚子里有孩子，敢如此残害同胞姐姐，好毒的心肠！一个巴掌拍不响，具体实施的可是广平侯府。既然是侯府的孩子，自然不能流落在外。是，既然江二小姐有了其儿的骨肉，那便挑个日子纳进府吧。若不是在场这么多人，别说妾，就是个洗脚婢我都不会让她进门。好歹有了依靠，有了孩子，侯府也不得不对我好，其他的慢慢图谋就是。既然江大小姐是冤枉，那侯府和孔府应该给江大小姐赔礼道歉才是。是，应该的。江大小姐，今日是我们孔府的错，为了补偿，孔府送上3万两白银，今日就会送到府上。孔府还会在贫民区以江大小姐名义施粥半月，若有人乱说诋毁，孔府必定第一时间澄清，只求化干戈为玉帛。七皇子似乎向着江大小姐，我不敢赌，只能花钱买平安。侯府也有错，侯府愿赔偿黄金2万两，外加收益可观的铺子2间，祈求江大小姐原谅。孔府都赔这么多，我若赔少了，没得让人笑话，真是心疼死我了。关于婚事便作罢。今日趁着大家都在，还请各位替我做个见证。关于侯府和我的婚事，我正式宣布，我要退婚。这门婚约是我侯府有错在先，便赔偿江大小姐1倍的聘礼。我们会尽快上门交换信物，好聚好散。2万两黄金，10万两白银，还有2家铺子，侯府面上的账直接掏空了，真是大出血。也别近日了，
择日不如撞日，就今日吧。江府示威，我人微言轻，七皇子公正严明，又是盛小侯爷长辈，能否请七皇子一起走一趟？江大小姐胆子真大，不过七皇子最怕麻烦，怕是会拒绝。罢了，看在母妃的份上，本王便走这一趟。希望别让侯府蒙羞，别让大周皇室蒙羞。多谢舅舅，你还是别看在谁的份上了，我根本不想你去，有你做亲戚实在不是好事。既然如此，那便走吧。本王刚回京，早点办完事，早点回府。总感觉他们之间的气氛哪里不对，但又说不上来。大人，七皇子殿下来了。七皇子这样的大人物来，肯定没好事。定是那逆女在外面闯了祸。逆女！都给我打起精神，万不可怠慢贵客。下官见过七皇子，殿下莅临寒舍，未曾远迎，还望见谅。死不可怕，怕的是钝刀子割肉。我到底哪里惹怒了这位爷？父亲在我心里一直高大伟岸，怎么如此狗蕊伏低作小？我还指望他为我争取权益，简直是不自量力！我的天都要塌了！江大人起来吧。多谢殿下。本王今日来，是为了本王侄儿广平侯府和江府的退婚一事。好端端退婚，肯定是这逆女惹了大祸。若她真得罪了权贵，我正好借七皇子的手除掉她，大义灭亲。这女儿不能留了。逆女，你还有脸在这里好好坐着？给我跪下，好好反思！我看你是反了天了，这般行径，怎么对得起你远在渝州的外父父母？怎么对得起你死去的娘？你把今日的事跟江大人说说。殿下，这是盛世子落在孔府西厢房的贴身玉佩，青丝为证。今日4时，孔府诗会，江二小姐与盛世子于西厢私会，被孔府丫鬟撞见。孔老夫人当场发作，严明广平侯府叫嚣世子行此龌龊之事。孔府已将此事禀明圣上，圣上震怒，命3司会诊。诗会，雨薇不是去结交闺阁小姐的吗？退婚书已拟。退婚？谁退谁的婚？孔府赔偿江大小姐白银3万两，贫民区施粥半月，以正名誉。孔府赔了3万两，那逆女，不，大小姐是冤枉的。那我刚才让她跪下。侯府另赔黄金2万两，铺子2间。杭夫人已应下，择日纳江二小姐为妾。万万没想到，错的是江雨薇和侯府。退婚名正言顺，侯府还得赔偿道歉。我刚刚的太快，这可怎么解释？殿下恕罪，是下官管家不严，才闹出这等笑话。确实是笑话。江二小姐面色不好，先下去休息吧。若肚子里的孩子有闪失，就不好了。退婚之事，你也不必守着。是，多谢七皇子。灵儿便陪着吧。
毕竟肚子里是你的骨肉，等你母亲拿了东西来，你再过来也不迟。我在这儿站着，似乎很多余，真是如坐针毡。七皇子不说话，我也不敢做，这可如何是好？江大人去看看江二小姐吧。虽然她也有了身孕，不日入侯府，但到底还未出阁，只其二在，外人会以为侯府不懂规矩。是，下官这就去，殿下失陪。去门口守着。是。我以为你会过几日才到。本来要耽搁2日，但想到今日孔府宴会江雨薇会作妖，怕你有事，所以赶了回来。也就是我跑得快，不然得被那群魔鬼拆得渣渣都不剩。我也没想到他们能如此颠倒黑白。虽然这事儿都过去2年了，但想起来还是憋屈。千军万马都没怕过，到了后院居然差点被众口铄金。今日你的表现超乎我想象。你也比我想象的更好打交道。我只是对着自己的脸凶不起来。我们为什么会这样？我是中箭昏迷，醒来就在江府了。我是被推入水池昏迷，醒来便到了西北营地。我们如何能换回来？不知道。先把眼前的事做好，既然能换过去，必然能换回来。对不起，把你的婚事搅黄了。没有，我早想退婚了。江雨薇和盛元林的事我早知道，所以今日才让曲大夫查出她的身孕。以后我会帮你注意合适的人家，若你有喜欢的人，我也会配合。我没想这些，能换回来就很好了。我听闻女子16岁就该说亲，怕耽误你。没关系，我不介意。这一路可还好？可有被人怀疑？都好，我很小心。你很勇敢。你也是。在换回来之前，不要断了联系。联系的事交给隐卫，他们绝对忠心。你安排。主子，以后你们跟着江大小姐，除了保护好她，全听她的话。她让你们做什么不用回禀，去做就是。再调一队暗卫听凭江大小姐差遣。以后江大小姐的话就是我的话。是。看到没有？我说什么来着？主子给江大小姐说给就给了，云娇小姐都没这待遇。什么时候的事儿啊？咱们业务能力有待提升。啊，拉鲁，你是庙里主持吗？现在谈的是主子的风花雪月，真恨不能把你丢烟来楼见世面。在一起就在一起呗，主子有喜欢的女子很正常，这有什么好大惊小怪？鸡同鸭讲，我要申请调岗，和你这木头待久了，我怕他心急。你刚被拨给江大小姐就说调岗，主子会不会以为你有意见，关你小黑屋半个月？得，别说了。你说留在江大小姐身边倒霉催，我明明说的是你。哎，你听说没？醉仙楼鸡腿出新菜系了，下次给你带。
闭嘴！真的，没骗我？哪能啊！咱俩谁跟谁？好险，差点被这木头坑死。那剑上有无头蛇毒混合在其他毒里，连曲大夫都没发现。那后来呢？有一件事我要告诉你，我很想让外祖韦家回京，所以悄悄查探过朝廷动向。我到西北后，第一反应就是无头蛇毒，保险起见让曲大夫查，竟真的查了出来。若真没看出来，我不死也得丢半条命。当时怕是凶险万分。这般阴差阳错，我得多谢你的救命之恩。这大概就是缘分。京城这边也是，若不是你意志力强，我怕是也活不了。不过，这背后放毒箭的人，你可知是谁？我知道是二皇子动的手，但不能说。我得给叶战一个心理准备，告诉他我不是什么都不懂的规则小姐，以后做事才好交代。朝中除了你，还有二皇子和五皇子。依我看，这两人谁都脱不了关系。看他们这般行事，以后无论是谁上位，怕是都不会给你活路。我以为你只是了解一点点，没想到你了解的那么透彻。一个大家闺秀能有这样的见地，细心聪慧，实在让人刮目相看。大概是没有别的事可做，一门心思花在了这里。挺好，我还怕你应付不了那些人。你比我想象的更为勇敢和优秀。我会保护好自己，也会帮你护好身边的人，更会守好七皇子府的门楣，不会辱没了他。那边，多谢你了。这是因为孔府之事对江大小姐的补偿。至于退婚补偿，数额较多，需要周转，7日内必送到府上，还请宽限几日。好。婚退了，错处在侯府，赔偿也拿到了。若拉扯太过，反而对江遂宁名声不好，见好就收。本王告辞。盛夫人，请留步。宁儿的事儿解决了，这薇儿的事，我们是不是商讨一下？哼，不必了，你们江府自己挑个日子，我们侯府抬进门就行了。庞氏居然如此落我的脸！罗姨娘说盛元熙想抬平妻，完全是忽悠我。宁儿，刚刚为父责骂你的，是做给七皇子看的，生怕他罚你，还望你了解为父苦心。行了，别假惺惺，只要你别作死，我也不会去举报你。宁儿，你年纪小，拿这么多钱怕被人骗，还是为父帮你收着吧。把你那些龌龊的想法都收起来，要不然我不介意直接当了这个家。是，我随口说说，呵呵，这钱自然该是你拿着的。欺软怕硬的嘴脸，当初的魏大小姐真是瞎了眼。小姐，咱们这么多钱也可以睡安稳觉了。今日太险了，还好七皇子出现及时。这七皇子看起来人真好。小姐可是乏了，小憩一会儿养养神吧。有机会一定要多锻炼锻炼，这副身体太弱了。
等薇儿做了平妻，这金钗便不用还了。侯府的东西，迟早都是咱们的。信物呢？退婚书交换了吗？换了，但不是换给我的。什么？七王子陪着江遂宁回来的，父亲给七王子跪下了。你说什么？孔府、西厢、丫鬟庄姐，所有人都知道了。孔府赔了3万两，侯府赔了2万两黄金，2家铺子。但江遂宁全拿走了，全搬去他的院子了，父亲一句话都不敢说。盛元琪呢？他为你争取了什么？他看都没看我一眼。盛夫人说你们江府自己挑个日子，抬进门就行。抬进门不是娶，是抬。我教你的，男人没得到时你是宝，得到了便弃之如履。我让你去跟小侯爷多来往，没让你不自爱。你现在连半点谈判筹码都没了，还指望他对你尽心尽力。姨娘，那怎么办？把孩子生下来，你才有筹码，不然……老爷叫你去前厅，立刻，马上！扶起来。姨娘，老爷让你过去一趟。薇儿出了这么大的事都没人告诉我，肯定是管家掐断了消息。眼下老爷叫我不能不去。你先回去。这一生是赚来的，只要能报仇，能护住真正的亲人，承受什么代价我都认。叶战常年在边境，京城要臣多被二皇子和五皇子瓜分。要保全自己，必须有自己的势力。二皇子不会放弃魏家，我得先下手为强，把魏家调回京城。前世魏家为二皇子背罪，满门抄斩，这一次我绝不重蹈覆辙。兵部侍郎这个位置，我必须抢过二皇子。殿下，是叶战战死副将的妹妹云娇小姐。叶战说只拿她当妹妹看。请进。听闻殿下回来，云娇不能去前院迎接，便做了些吃食给殿下送来。多谢。这眼神，他显然对叶战有意。叶战拿她当妹妹，他可没把叶战当哥哥。你有心了，放下吧。是，云娇不打扰殿下。殿下若有需要，可随时唤云娇。既然叶战对人无意，我就不能让人误会。暧昧来暧昧去，害人害身，从一开始拒绝最合适。陈副将，你吃了吧。殿下，这是云娇小姐给殿下的。我吃饱了也不饿，你吃，别浪费。小姐什么时候学会打拳的？我居然半点都不知道。在军营能从早打到晚，现在一套就穿，这副身体得好好锻炼。以后每日早晚扎马步2炷香，打2套拳。发现没？这套拳法咱们在哪儿见过？确实十分熟悉。这是咱们主子自创的拳法，江大小姐为什么会？可能是托梦教的。你什么时候生病？你生病了，尹七来替你。你块木头一聊聊死。主子让你来不是聊天的，你想聊，主子可以把你和尹七关进小黑屋聊3天3夜。如果我有罪，请用律诀惩罚我。刚刚的一切都是幻觉。小姐，罗姨娘又被罚了，搬进了最角落的荒芜院子，那里取水难，听说以前还死过人。自己人。
以后把信放窗前桌上，不叫你们别出现。是。莫名有种熟悉的压迫感，果然是主子的人，以后得小心。若他吹吹耳旁风，我就完了。叶战再三强调对沈云娇没心思，要不然真有种棒打鸳鸯的即视感。第一件事，给魏家去信。七皇子回京，先见了皇上，之后去了孔府蹭饭，又去了江府。你们觉得他真是去蹭饭的？堂堂七皇子没饭吃，谁信？是，孔府和侯府与七皇子府几乎没来往，若真交好，应该避开见面，而不是刚回交便迫不及待把对方置于险地。所以他是欲盖弥彰，还是声东击西？没有别的信息佐证，一切只是猜测。那就不必猜了。他想做什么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们要做什么。他明日上朝，让人多击几句，把矛头对准老五。年前老五克扣军饷，二人结了梁子，正好做法子。老七火爆性子，藏不住话，让他们鹬蚌逛争，我们渔翁得利。是，殿下英明。殿下，如今侯府和江府婚事黄了，还要不要找人游说侯府？不必，侯府脸丢光了，此时拉拢弊大于利。那江大小姐那里可要另寻亲事？有魏家在，倒是有些用处。老五不管事，丞相府可精明得很。殿下是说他们会拉拢江大小姐？自以为是。当初魏家离京，老五都说服不了。如今迂回找外孙女更没用。不急，3日之后，父皇为老七办接风宴，给江大小姐也发份帖子。是。老五最近如何？还是老样子，吃喝玩乐不思进取。很好，把明日的事安排好，务必让他们俩打起来。前世今日早朝，叶战和叶浩差点打起来，被皇上关禁闭。这正中叶灵下怀，叶灵隐藏最深，叶浩没脑子总当枪使。今日我得小心应付。怎么了？可是有事？殿下胃不好，我准备了湿食放在马车中，殿下路上可以用。不必，本王没有这种习惯。殿下的事交给其他人，云娇不放心，能为殿下做这些，我心中十分高兴。这姑娘自己感动自己也不是个事儿。你回去吧，下次别做了。是，多谢殿下关怀。小姐，殿下走了，我们回去吧。天凉别生病了。生病了才好的，不生病他如何会愧疚？我就是要邀功请赏，就是要让他愧疚亏欠，就是要留在他的身边。小姐说什么？没什么。给江府的礼物准备好了吗？都准备好了，一会儿咱们去拜会拜会这位江大小姐。真的不用先送个帖子吗？会不会有些不礼貌？一个小小五品官府邸，不必，咱们直接上门就是。昨日殿下替他拿到那么多东西，我们作为殿下府上的人，该当座上宾才是。是，小姐。你们不知道，侯府夫人言之凿凿说江大小姐私会外男，要让侍卫送她回府。江大小姐据理力争要见官，侯府夫人心里有鬼，当即让侍卫把江大小姐包围了。这不就是屈打成招？侯府夫人实在无法无天，眼看就要动手。七皇子来了，一顿饭没吃完便查个水落石出。原来是侯府夫人想退婚又不愿赔偿，才整的这一出。这侯府太不是东西了！当初侯府身陷囹圄，是江夫人让魏家出手相助，才喜庆冤屈。这才多久，侯府居然做出这种事儿，真是比忘恩负义还轻伤。还有那江家二小姐跟未来姐夫暗通主曲，还要陷害姐姐，以后她的孩子生出来也要被人戳脊梁骨。这些贱民居然敢如此编排侯府！找一队侍卫给我狠狠的打！
不把他们打怕，绝不收手。夫人万万不可！昨日侯爷的话言犹在耳，若真派人出去，岂不坐实了侯府嚣张跋扈？若被御史参一本，夫人在侯府怕是不得安宁。你说的对，我真是气昏了头。昨天回府，侯爷已经把我和琪儿骂了个狗血淋头，若今日再出事，他怕是都有休妻的心思。回去吧，眼不见为净。哼，让江雨薇尽快入府。是，这件事怕是要发酵一阵，侯爷少不得发脾气。让江雨薇入府，我和琪儿的日子就能好过些。哼。侯府退婚，七皇子江大小姐，那个什么？昨日我花大价钱找下人复述了全场，别人看不出，我却发现江大小姐是最大赢家。她就是因为殿下的出现才脱离困境。难道殿下就是为了救江遂宁才出现的？昨夜我想了一夜都没睡好。能让殿下一进京城府都不回便去相救的人，我倒要看看究竟是什么模样。若是我想错了最好，但若是我猜对了，这茶真差。江府看我一介孤女，竟不把我放在眼里。沈小姐，江大小姐身体不适，不见客。避而不见，只能说明她心虚。既然江大小姐身体有恙，我便去看看她。是你带我过去，还是我自己找过去？你选一个。是，这边请。小姐，下人来报，沈小姐要来。江遂宁肯定不会跟他说这种事，他贸然来江府，还不知那两位皇子怎么想，怕是会给江遂宁带来麻烦，真是吃饱了撑的。小姐，人来了，就在院子里见吧。云娇见过江大小姐。沈小姐请坐。听闻江大小姐身体不适，我既然来了，必须要看一看。殿下跟我说了昨日的事，我想着殿下护着的人，我也该来看看才是。沈小姐有心了，多谢。我还不知江大小姐何时跟殿下认识的，看交情，怕是认识很久。沈小姐对我的事很感兴趣，殿下的朋友便是我的朋友，往后我们自然便是姐妹相称。不必，我没有和别人做姐妹的习惯。沈小姐请回吧，以后别再来了，江府不欢迎沈小姐。江大小姐可是对我有何不满？谈不上不满，不过我对陌生人都是这个态度。流苏，送客。这沈小姐真是莫名其妙，好端端来兴师问罪，不知道的还真以为她是七皇子府的女主人呢。什么意思啊？兴师问罪？小姐还不懂吗？她很明显以为你跟七皇子有私情，她对七皇子心思可不单纯。不送帖子直接上门，说了不见还要强制来见，一副正式派头来问话，真拿自己当盆菜，真是可气。说得很好，下回他来了你就这么说，我准的。必须修，国库空虚。这是兄弟吧？父皇，此事利国利民，还请父皇准许。启禀皇上，七皇子平定西北，士兵们也该奖赏，双倍军饷，伤残抚恤，彰显皇恩浩荡。准了。皇上，国库减缺，若照顾战士，修堤坝的钱就拨不出来了。这堤坝定是要修的，要不然年年治水患，费时费力。皇上，去年军饷之事已让战士寒心，若这次不能妥善安置，太让人寒心了。快住口！那事早过去了，战都打完了，
大不了下次征兵多给些，现在给不是浪费钱吗？老五果然经不起激，老七最看重士兵。话说到这份上，他绝对忍不住打起来吧。这状况跟我想的不一样，老七怎么没反应？继续拱火。战士保家卫国，不能苛待。堤坝可以明年再修。保家卫国是职责，朝廷给了机会，他们该感恩戴德。先把堤坝修好，犒赏士兵，过几个月也行。我精心设计的局，老七居然不接招，我失算了。退下吧，此事容后再议。喂，我不可能让给你的，堤坝我一定要修。嘿，给脸不要脸，怕本王了就直说，本王可以分你一点银子。老七，你刚刚为什么不说话？是不是看不起我？我不跟你争，不是怕了你，而是觉得我们俩没必要被别人利用。你什么意思？如果我们俩在大殿上吵得不可开交，父皇会帮谁？最后很大概率是谁也捞不着好，那会是什么结果？户部不用出钱了？是我们都被父皇厌恶，觉得我们幼稚愚不可及。叶岭做得太明显，处处痕迹。你想坐收渔翁之利，很不吵。我也是这么想的。可是有事。你来说。殿下替我们小姐做主。小姐听到外头传言，说殿下为了江大小姐连府门都不入，另有私情。小姐气不过去江府，却被江大小姐骂了一顿，态度十分恶劣。小姐委屈的今日都没吃东西。叶战绝不是会传出这种话的人。沈云娇在撒谎。后宅争宠的手段，他倒是无师自通，竟把叶战当成了假想敌来告状。你去了江府，你确实自作主张了。自作主张？他如此小心翼翼，越发确定他们有关系。今日这件事你错得离谱，有什么事不能等我回来再说？你这一去便是坐实了我和他有关系，错了还不知悔改。既然不想吃饭，那就别吃，在院子里好好反思。他心里真的有了别的女子，所以殿下真的是喜欢他，对吗？所以才会府都不回，赶去解围。是不是都跟你没关系？你管得太多了，要清楚自己的身份。沈云娇这一去，叶岭和叶浩肯定会怀疑。叶战处境参忧，最近必须低调。送去江府，再派人去打探今日街道上的传言。是。我要看看是沈云娇编的，还是确有其事。若是真有传言，我得做点预防，以免太过被动。果然是沈云娇编的，叶战跟我站在同一边，强烈谴责了沈云娇。不过沈云娇去江府的行为，怕是会引起叶岭怀疑。殿下，七皇子半点没跟五皇子争论，真是一点都不上道。你不知道本王就能知道，明日继续，本王要看他能忍到什么时候。丞相府的庶子看上了老七府上的表小姐，找机会凑一对，看他还忍不忍。殿下，今儿一早，这位表小姐强硬去了江府见江大小姐，聊得并不愉快。这就有意思了。难道昨日孔府宴会，七皇子就是为了江大小姐而去的？应该不是。若真通了书信，我们早察觉了；若真有关联，也该藏着掖着，万不会大庭广众，让众人知晓。是不是？试一试不就知道了。昨日叶岭没得逞，今日必会再试探。我要把叶浩绑到我的船上。叶浩胸无大志，比叶岭好操控。
昨日的话就是让他对上叶离，我好在夹缝中生存。老七对这件事怎么想？回禀父皇，儿臣的职责是打仗，现在仗打完了，儿臣的事便完成了。至于后续，儿臣听父皇安排。无论父皇如何决定，儿臣都坚决拥护。这七皇子真是换了性子，居然会迂回圆滑了。父皇，儿臣有话说。儿臣以为户部的钱便先拨给士兵们发军饷，至于城外堤坝，便由儿臣和二皇兄一起想办法吧。七皇帝出生入死，我们在京城也当尽一份心力。今日太阳打西边出来了吗？一个两个怎么都变了样？五皇子什么时候这么好说话了？钱不钱的另说，五皇子居然低头了。修堤坝国库短缺，让我出钱，简直是笑话。我最近十分缺钱，难道叶浩知道了？这原因绝对不能让人知道。皇儿长大了。父皇，这是儿臣应该做的。儿臣做生意挣了些银子，加上二皇兄出一半，这事绝对能解决。就等你表态了。老二，你如何说？父皇，这般利国利民的好事，儿臣自然支持。哈哈哈哈哈哈！你们如此懂事，朕十分欣慰。3日内拟个章程，10日内动工，退朝。二皇兄心情很是美丽啊！我知道你想搞事儿，昨儿老七没上当，今儿我也不上当，怎么样？你开不开心？哼！哎，二皇兄别走啊！大家都是兄弟。叶岭被迫出钱，叶战的军饷是我施舍的，两人都被我玩弄于股掌之中，这不比打架斗蛐蛐有趣？叶浩爱玩，我这招投其所好，算是用在点上。叶浩想不出这一出，这丞相府我要尽快拔除。财政的美，修堤坝要40万两，一下让本王拿20万两白银，本王上哪儿去讨？前些日子南边科举出问题，我费了大力气和钱财压下，手上捉襟见肘，根本没多余银钱。殿下，让底下投靠的大臣出一些，他们帮一帮也是应该。通知下去，每家凑一些。殿下今日出尽风头，二皇子脸都绿了，打蛇打7寸，殿下打的又准又狠。今日表现可圈可点，那位杜先生可靠谱？靠谱，在我身边好几年了，这回立了大功。七皇子府上的事你听说了吗？七皇子和江大小姐的关系怕是不简单。那又如何？江大小姐的外母家是当初的护国将军府魏家，外祖父是觉得老七冲着魏家去的。七皇子未必没有作秀嫌疑，若他真想让魏家回来，咱们拦不住。那祖父的意思是，明日宫宴，殿下可求娶江大小姐。至于吗？一个江家大小姐，就算娶了她就能获得魏家支持，太牵强了吧？朝廷之事并非如此简单，若有一天必须站队，血缘关系就是决定性因素。魏家对江夫人感情深厚，连带对江大小姐也很照顾，难保不会倾斜意愿。若本王娶了她，魏家依然不站队呢？若魏家不站殿下，便也不可能去站其他人，一旦倒戈，便有粉身碎骨的风险。用一个正妃的位置去求一个不确定因素，代价会不会太大？侧妃即可。小姐，奴婢还是头一回见宫里的东西，但是咱们没衣裳可怎么办？走走走，咱们现在出去挑一件。若能买到玲珑房的衣裳，可就太好了。
江家五品官邸根本够不上宫宴门槛，宫中给帖子只能是因为七皇子府。看来沈云娇来一趟，确实让人怀疑了什么。果然出事了。他们来有事儿。回皇上，是明日七殿下接风宴，内务府想让皇上看一看章程。不必，内务府自行决定就好。等等，拿上来朕瞧瞧。从前都是3品以上家眷参加，这回怎么5品、6品的也参加了？回皇上，贵妃娘娘说，3位皇子到了娶妻年纪，若有合适小姐，可挑选1、2。那侧妃不用太在乎门第，人贤惠有德最重要，所以扩了条件。贵妃做得不错，就按贵妃的意思办。朕这几个儿子越来越省心，倒确实可以成家了。老妻确实让人刮目相看。七殿下常年在外，怕是看多了生死，看淡了这些事。这些年辛苦他了，小小年纪上战场，立下汗马功劳。明日宫宴，若有合适的，朕也为他指一门婚事。他母妃去得早，有个知冷知热的人陪着，朕也算安慰。皇上宽仁，总是希望儿女好的。从前每他和老五有争执，朕都没向着他，希望他不要怨朕才好。陛下言重了。七殿下那性子，皇上想磨一磨他，实在用心良苦。七殿下往后一定会明白的。但愿吧，这些事朕也该放手了，希望他们别让朕失望。侯府这是什么意思？为何让你3日之后便过门？就是从楼里抬个花娘还得过礼呢，提前到3日，侯府安的什么心？你父亲怎么说？父亲说，就按侯府说的办。连自家的顶梁柱都不为自己考虑。前日他骂我骗他，说小侯爷根本没想娶薇儿做平妻，将我狠狠骂了一顿，丢进这破院儿。这就是我一心奉为天我的人。姨娘，3日之后就3日之后吧，反正江府也没我一席之地，去了侯府大小算个主子。为了肚子里的孩子，晚去不如早去。糊涂，这能一样吗？你在江府吃得好住得好，去了侯府可不一定。你在孔府出了那样的事，侯府恨不能眼不见为净，却要求你快些入府，谁知道安的什么心思？我怀着小侯爷的孩子，他们不会拿我怎么样，应该就是为了不让孩子流落在外吧。你一定要认清现实，不要以为怀着孩子有多金贵。侯府若想要孙子，多少清清白白的良家父子想进门，你未嫁先孕，名声就不好了。姨娘，我可不可以不嫁？我哪里都不去，就留在你身边。你不听我的话，擅自跟小侯爷有了肌肤之亲，现在你没得选，只能去。往后的路只能靠自己走，姨娘唯一能做的便是多给你一些嫁妆。管家还是有几分情谊，知道我们有难愿意相帮。管家来了，请坐，有什么话我们坐下说。我今日来是奉大小姐之命，搜寻当初夫人带来的10里红妆。小姐清点库房，发现少了许多，整个江府都要搜查，这回轮到姨娘的屋子了。管家说笑了，你看我这里什么都没有。有没有的，搜一搜就知道了。搜！
规矩，罗姨娘的屋子你们说翻就翻。那是我的东西，你们不能拿！这嵌金丝翠玉镯、和穗紫玉簪，里面刻着魏府特有的记号，全部都是夫人嫁妆单子上的东西。罗姨娘若坚持是你的，咱们就上公堂断一断。完了，一切都完了。这罗姨娘真是黑了心肝，夫人的首饰竟都在她和二小姐那里，柳姨娘和三小姐那里也有，这些人太不要脸了。小姐，听罗姨娘以前的丫鬟说，罗姨娘还带了好些东西回娘家。一个姨娘把当家主母的嫁妆搬回娘家，这是什么道理？小姐说句话，奴婢已经气到头脑发昏，恨不能报官了。要回来，要不回来便见官呗。小姐能这样想，太好了。夫人的东西凭什么好别人？他们抢小姐东西还要抢姻缘，就是不对，全部都得要回来。你们先去当铺看看，若有也是证据。管家这是做什么？我们可没拿什么不该拿的东西。对，我们什么都不知道。证据确凿，交不出东西便见官。这罗姨娘太不要脸了，私吞主母嫁妆补贴娘家，罗家父母还大拉拉去当了。当了东西是给小儿子吃喝嫖赌，一赌输上100两。罗家以前眼睛长天上，得罪了街坊邻居，现在好了，一无所有，夹着尾巴做人，哼，让罗家人狗眼看人低，遭报应了。夜战这事办得好，江雨薇要怎么嫁我管不着，但想拿我的东西魏家的东西补贴，说什么都不让。以前我太好说话，野心是会越喂越大的，现在我一点都不敢。我一直以嫡女自居，沾沾自喜比江西宁的屋子豪华，现在我终于明白和她的差距。屋子里的东西没了就没了，可我攒的嫁妆也一干二净，去侯府身边空空如也，我该怎么办？父亲，求您见见女儿。滚！若你再不听话，我今日便把你送去侯府。在父亲眼里，我已经没有任何价值，只是个累赘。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？我明明拥有令人羡慕的一切，明明还能争一争平妻的位置，明明是江府快活的二小姐，怎么眨眼之间一切就变了呢？众爱卿辛苦了。为钱的事心力交瘁了吧？20万两，你底下的人怎么出都会有怨言，以后策反起来就容易了。一雪前耻，普天同庆。启禀皇上，近期江南科考，江南知府是我的人，替考闹出人命的事绝不能爆出来。江南科考替考的事肯定要报，但眼下时机不对，我得先借叶领的手把魏家调回京城。今夜宫宴，众位爱卿都来热闹热闹，把家眷也携带上。天下太平，是该好好庆贺一番。多谢陛下。太美了，不愧是玲珑坊出品。小姐，这七殿下也太好了，连衣裳都给小姐送过来。主子藏得严严实实的玲珑坊，就这么让江大小姐知道了，连夜改尺寸，说送就送。他俩关系突飞新高到不分彼此了吗？昨晚我回府送信说要衣裳，主子二话不说便写了江大小姐的尺寸。你说，咱们主子嘛时候知道了这个？他只看一眼就知道女子尺寸，似乎没别的解释了。主子似乎瞒了咱们好多事。那就是江大小姐，长得真好看，真是个大美人。前几日的事听说了吗？在那种情况下据理力争，丝毫不畏。我还想着结交一番，但看她这般冷冷淡淡，我都不好上前。对于跟女子打交道，我是真的不会。与其说的不好坏了江素宁的名声，还不如干脆什么都不说，低调一点，也清静自在。